命名台北大众走第七段叫做美食大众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瑞瑞，我是康康。我们今天要走第七段，经过山友的实测呢，我们要逆着走，就是比较省力，上坡可以减少200公尺的爬升。我们刚刚用机车呢，已经走完飞龙步道了，而且飞龙步道那一段是没有保持的。我们现在在的是张山寺旁边的道路，这个地方叫做济南路三段。这个公车站牌这边，我们直接把机车骑来这个地方，等一下往里面切就是第一颗宝石的所在地。如果要开车来的话，停车也很方便，这边有一片的停车场，可能可以停个10台左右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启灯喽。这是第七段的路线图，飞龙步道用机车走完了。现在我们的所在地旁边就有第一颗宝石，在张山寺。那我们等一下就直接进去，并且早上一老来。不想上厕所，里面是有厕所的。台北大众走第七段呢，我们逆着走。那我们走完一圈之后，我们再从北镇国中那边坐公车回来这个我们起灯的地方。刚我们会在指南路三段34巷的公车站牌呢，走1分钟就到张山寺一个公车站牌。这边左转，经过上坡就会到张山寺，也就是第一颗宝石的所在地。我们就从这边往里面走。公车站牌在这边，然后这里有一些停车场也是可以停车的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斑驳的地毯，往张山寺就从那边走进去吧。这边有一些看一下早餐的新鲜蔬菜，好翠绿哦，都看起来好好吃。快拿到第一颗宝石了，耶、yeah, ！寻获。刚刚我们从路边走上来，先来个震撼教育，先爬了大概5层的高的高度，看到了熟悉的牌子，台北大众走第七段。往下面呢是飞龙步道，刚刚被我们机车省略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先去第一站。张山寺吧，对，这边刚好是一个交界口，然后宝石就在这个地方。抵达张山寺了，我们先来张山寺呢上个厕所，喝个水，再整理一下包包，再继续往上走。这边的视野展望很棒哎。新建于1931年的张山寺，外观朴实而润重，室内供奉观世音菩萨。前往厕所，感谢张山寺提供的厕所。我们刚刚是从指南路三段34巷那边爬上来，不过其实在张山寺这边，外面停车位看起来蛮多的。来这边有车位的话，就可以省掉刚刚爬升的50公尺。刚有遇到一群人，他们就是把车停在这边，然后走下去拿宝石。这一段呢，都会先走马路，看到茶园哦。这边有一个公车站停叫张山寺，我们刚刚在的地方是张山寺一。对啊，如果大家开车来的话。里面或许位置可以去看一下，应该是还算蛮好停的。这样子的话就不用爬50公尺，进去拿个宝石就可以从这边继续往猫宫前进。大家都放弃飞龙步道，好好笑哦！这一群人刚也是搭公车来的。这边有2条岔路咯，我们要走樟树步道，有走过这一条路，超舒服惬意的。季节对的话呢，这边有鲁冰花可以欣赏。我们先来看第一摊小吃摊卖什么东西。这边来哦，有机蔬菜，山友可以来买哟。可惜。我们刚要起灯，太重了就没有买。我想说怎么会有晒伤的瓜牛，原来是假的。这家屋主好有巧思哦，他把不要穿的鞋子呢变成了花盆，大家可以学起来哦。经过了一间樟树古厝，这个地方可以休息。爬第七段很赞哎，才刚开始就很多休息的地方。走了5分钟又发现一个凉亭了。这边有个阿伯啊，戴着公安帽，看起来很像那个电塔维修人员，可是他其实在这边整理他的农田，蛮有趣的。这一群人是刚刚走错方向的。我们拍一拍影片，他们又走对走回来追上我们。我们又来到了一个凉亭，叫做晃脚亭。这椅子超级高的，哎、欸，比较高，所以可以晃脚。笑死，对啊，可以晃几只脚。好烦哦、喔，去玩泥巴脚脏掉的狗，好好笑、喔。樟树步道为了顾及农产运输的需求，路线较为平缓。浓浓的乡村风情是樟树步道给人最深刻的印象。这边休息区真的好多啊，也有巧思的凉亭，外观有够可爱的。在这边吃香肠一定很棒，上面就有香肠可以吃了。继续走，我们又经过了一个凉亭。这个凉亭依山傍水，看起来很棒。哦，好漂亮哦。天空变蓝了哎！我们出门的时候呢，天气还阴阴的。这城市的雨有够大的啦！走台北大众走第七段，最让我惊艳的是看到了农夫、皮塘、茶园、菜园、牛车、谷仓等，加上这里的风光，有一种剧组要拍摄农村电影之感。樟树步道真心处处充满惊喜，等大家来发现。有没有看到那有3只孔雀？是你下面走，你刚刚快出来。看起来像是机车的排烟管。无唔对啊，这就是机车烟管孔。正声吼，唔通甲懵哦。
再演啊，秀，好好笑哦，他屁屁有个洞洞。你刚不是想吃香肠吗？看他好标志了。开始了，我们先从阿妈韩吉开始吃韩吉。哪边有阿妈韩吉啊？家。没开。这烟兔太诱人了吧，好多吃的哦。那不行了，这些牌子看起来真的太有吸引力了。这个店家真的是不行，太有吸引力了。第七段会不会走不完？我们来吃这间叫茶香猪舍，这边卖葱油饼、爱玉麻吉、猪血糕之类的。我们今天买了一个猪血糕来吃。这边的店实在看起来太好吃了。在小吃店的旁边呢，有一个古迹。往里面走呢，看到好几只小猪，这是饲料槽，上面写说这是当时盛装猪的容器。120，而且这很这个猪舍。猪舍呢，这边有挖两个洞，他们的灶房。然后主人如果要喂吃的话，就是从这灶房给他们食物。120年的历史哦，好享受哦，都不知道爬山可以边吃边爬。直接香肠买起来了。如你所愿呢，你刚不是上来就想吃香肠吗？先吃。我们刚刚吃完左边这摊了，要来吃三豆花。这阶段没有在爬山的，我们等等就搭猫缆下去了。有10号公车可以坐上去。看到它是自制金钻凤梨飞罐头的，可以点凤梨。开动啦！我命名台北大众走第七段叫做美食大众走。这烧麻鸡好大一颗啊！这个是豆花，它的本源是白色的，加冰加黑糖水都可以哦。这边环境真的超舒服。就逆着走啊，我们大概可以在10点左右抵达这里，人潮就还不会这么多。等到我们坐下来之后，大家就开始进来。猫空这一条呢，就是真的还蛮多次的，这很适合白天动物园。晚上来猫空看夜景的行程。这麻鸡很软很 Q 味，好好吃。它的豆花是古早味豆花，吃起来很嫩，汤水不会太甜。我们面对现实了，离开我们刚刚吃的豆花店，准备出发啦。吃完东西，我们现在就是一路用跑的开始。你加油，我用走了。对，还有很多摊位，这个帐篷真的是看起来就很兴奋。你嘴巴已经合不拢了，真的并不假，这样就。今天什么活动很多，穿那种荧光绿的，应该是庙会的活动吧。完全被这摊吸引了，铁观音茶冰淇淋。但是不可以吃冰啊，因为现在太热，吃冰可能会不太舒服。随便乱讲。应该是庙会的活动，这边有一个天牛香柿。我们经过猫空站啦。但是在这边不要被美食给吸引了。第七段呢，遇到猫空缆车就往右边继续往前走。很多美食哎。有炒面呢，直接吃中餐了。外国游客呢，想要来品尝台湾美食，我觉得这一条是不错的选择。真的还看到澎湖花枝丸哎。沿途呢有几间茶屋，大家想喝茶的话可以进去坐坐哦。我都要靠意志力走过。有两盆下午茶，想吃吗？这个看起来太精致了，我们还是去试吃那个香肠，吃三次。这个是猫空显咖啡，它的门口还蛮不错的，门口竟然还有五月雪会掉下来，刚刚掉一朵了哎。它上面应该很棒吧？看脚踏车骑士愿意把脚踏车扛上去吃东西，然后再扛下来。这一对母子呢，在捡五月雪，是炒菜吧？最好了，不要误导观众。还捡一朵，这朵花送给你。哎呦，讨厌呐！好少女哦。我要回家。他们是特地骑机车来捡，好有趣。它没什么花香哎，我以为会很香的说。这个人用 Centra 做成他的行动咖啡车，我们看一下他们的配置哦。他那个车后面的座位变成了咖啡机放的地方跟工作用的平台，蛮酷的。你的左边有人在捡油桐花了，我想作业吧。刚沿途走过来的就是茶香环状步道，因为有蛮多店家的。这个步道走起来实在太顺了，啊，有一些茶坊什么的，菜单眼花缭乱。对，刚刚走超过了，现在要推回去茶叶中心那边，那边要下街。就是被这个给迷惑的，到处是装置艺术。另外呢，这个步道还有一个茶壶的巧思。哎，他脸好方哦。好可爱哟、哦！看到法明狗嘞，这个很像是吸尘器的那个管子，还有电风扇的叶片啊。这个是什么啊？吸尘器缸之类的。好，来走这边的步道、啊，回推之后呢，找到入口啦。一定要看着这个牌子，这样就对了。我们马路走完之后，下一个目标点就是绿光平台，从这边下去。好，真的是沿路在走下坡哎，继续往前走呢，就会看到一间面，走这个世界山庄，对不对？这个地方叫青山步道。这边遇到了一个岔路，然后我们就往左转。刚刚一路是斜斜的缓坡，突然来了一个疯狂的急梯下坡，现在考验了大腿的支撑力。
这男子呢看到水就想摸，小心哎、欸。三老鼠，要洗澡吗？剩一点点水了。结果你好的路不走，这边就有一条可以往溪水路走，但是这个地方跟刚的位置不太一样，就还蛮多的人来这边玩水的。这健康步道走到尽头咯，会连接着马路。看到了这个牌子第七段，那就没有错了，这时候要再走一段柏油路。前方有两只猫在合照哎、欸，我们来拍一张吧。耶、yeah! ！傻眼，他拿 iPhone 在自拍哎、欸，好闹哦。笑死哎、欸！还是不要拿好了，有点公德心。走了一阵下坡之后呢，终于遇到上坡了。可以看到我们要跟缆车一起往上爬，爬上去指南宫这边。这边要爬升150公尺，比较多一点哦。我们刚刚走了缓缓的柏油路下来之后，到缆车的下方，缆车是这样呼呼过去的。那我们要从这个上坡这样子上去。很懂享受哎、欸，边爬山边看 PPT。这其实不太好走，因为它填的这种软木都已经凹陷差不多了，所以会有这种落差感。我都走这个边边比较顺。出口到咯，这一段大成练步道呢应该是我们逆着走最大的挑战，这段结束之后应该就是比较缓坡轻松之旅。这条步道的好处是沿路都有树荫，我觉得还蛮舒服的，夏天来走也很适合。不像第二段有比较多的上交点上去，那边就是遮蔽比较少。我们来到指南宫站，抵达绿光平台咯，上去看看风景。这边可以看到猫空站在那边。我们刚刚从那个地方一路走过来这个地方了，如果我们坐这缆车有多快？但你要不能收集宝石了。对啊，3分钟吧。绿光平台海拔230公尺，在这边可以看到猫空缆车在空中来回，感觉挺特别的。远眺还可以看到101大楼耶。指南宫站这边有一家商店，我们继续看看什么东西。还有座位区，挺舒适的。这边有卖一些文创商品，还有明信片、跟吃的、咖啡、茶饮，还有感觉很赞的小咸派耶。我们快下山了，所以就不打算在这边吃，就是带大家看看这边有一间复合式的餐厅，可以来这边享受。这一段呢，就是通天大道了。对，又叫做指南宫步道。指南宫在这边，百万大景在它的前面。那我们现在要往下走的话，应该是面对指南宫的右侧去走步道下去。这边看出去的景很壮观，从那边走下来了，会经过长长的灯笼步道。有天下第一灵山美誉的指南宫，是代表性的宗教拜境且有知名度的观光圣地，主要祭祀的神明为吕洞宾。大家有机会来这座蕴含历史人文的指南宫走走吧。指南宫的大门前面接着就是清洁步道，从这边走下去，走完这一个我们就结束今天的第七段了。清洁步道呢共计1200间，步道是昭和年间所建的。沿途走下去呢，这一边就是台北的景色啦。自从开始走台北大众走，行走间俯瞰大台北城的时候，会觉得自己又更爱这座城市一些，更认识自己的家园。蜿蜒的千阶步道旁边矗立着石头灯笼，有庄严肃静古典的感觉，步道蛮清明的。我们沿途走呢都可以看到石灯笼，然后这边有个招牌做解说，沿路上还可以看到各式各样不一样的灯笼，就是从日治时期开始一路就有人做捐赠，并且在这个石灯笼的下面它都会写永乐厅、日新厅等等的，那都是依照当时日治时期的行政区划分来写的。哇、啊、这个好有年代感哦。我们再找有没有写字在上面的，进献两个字看得懂，其他看不太懂。李先生捐赠的另外一个都已经看不清楚。哇，这已经被焚化了。寻获最后一颗啦，恭喜我们走完第七段了。这尊石狮子下面雕刻上有写字，大龙洞厅八七番地，日治时期的石狮子，很有趣。刚刚擦肩而过的有位山友在看他的寻宝笔记，说我今天收集2颗就够了，之后再来收集。而且他才刚从登山口起灯哎，没错，现在已经2:30，现在2颗差不多了。有人这种分段进行的吗？蛮有趣的哈、哦。刚刚想说是什么动物，有一只腿伸起来，还是猫咪。你睡得好香甜哦。小朋友下楼梯吗？过站不停。
来做总结咯。台北大众走第七段呢，大多为木栈道或是石阶的地形，走起来是非常亲民的，大家可以走这条步道来练脚力。那这条路线在山上的地方有不少东西可以吃，出发点正大这边也有很多东西可以吃，练脚力兼补充营养。那我们今天走了8.5公里，全长原本是10公里的，那我们用摩托车骑掉了1.5，拿到第一颗宝石。不过我们现在就要去公车站坐公车回去找我们的摩托车。第七段我们挑战完成了，大家可以来挑战看看，欣赏台北风景之美哦。千阶步道两侧呢住家较多，大家经过这边呢要降低音量。康刚刚去问当地的住家，不知道问什么问题。摩托车怎么骑上来的？这边阶梯，他说那边有一条很斜的坡，可以让他去到下面的路。你居然问这无聊的问题？我很好奇啊，我刚刚想说，我以为这边下去就是马路了，结果一堆摩托车停在那边，不知道怎么下来。我们抵达了终点站，顺走的话就是起点，现在要来去搭公车了。我现在坐的是小时号公车，它是从动物园捷运站那边一路会开到猫空，那中间会经过我们要停的张三寺，就是我们停机车的地方。刚走出来就发现 Seven 了，起灯的人可以在 Seven 做补给，沿这条路走上去爬山。在这边有中十五，然后小十跟小十的区间车都可以回到张三寺一，在这边等车队的这个站叫做北镇国中。我们的车即将抵达喽，到底有？今天是个大日子哎，塞车了。绕一圈，我们刚刚本来打算要骑机车上去吃冰淇淋，然后但是想说算了，上面人应该蛮多的，我们就决定去正大周围的商圈，结束今天完美的一日。原来是这边福鼎通发店，还有分一店二店。我们最后没有去正大商圈了，这应该在万丰捷运站附近，应该是离台北大众走第六段比较近一点。万丰一站附近，满满的一桌哎，它上菜速度很快。这一间福鼎汤包呢有鼎泰丰之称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柜台那边标记写说鼎泰丰的实力，但是是小吃的价格。有 juicy 感吗？有、它是肉还蛮多的，皮薄哦。也是很薄的。僵尸呢无限续台北大众总没这么开心过，沿路吃没错，最后还用吃来做结尾。想要练脚力又想要好好的吃东西的话，就来走第七段吧。我消耗的卡路里这一餐也回来了。好啦，那就这样啦，大家拜拜。